一个大洞。洞里面全是珠宝钻石，在很高的墙上，我感觉自己可能只有3、4岁的年纪，根本爬不上去。那然后呢？然后就醒了。所以你这么迫不及待的要上那个岛，就因为做了一个寻宝的梦啊？当然不是，岛主死了，继承人又要把岛给捐出去，还有那么多关于财富宝藏的传说，你就不好奇吗？还好吧，我只想要过一个安静的假期。向你保证，那里的海滩很美，还没有人。有人比我们还早。你们好。早上好。你们好。二位早安。早。你们也是去灵武岛吗？对呀。二位是去度蜜月？不是，结婚1年多了。怎么一见面就打听别人隐私，太没有礼貌了。我哪有？不好意思啊，我知道这样很唐突，但是如果上岛以后没有多余的房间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如果说不能够1人1间房的话，我可以跟你同一间房吗？哈 ？Please， 请你帮帮我。文革的时候，我在岛上避过难。哦，那您算是就地重游了。算是吧。我觉得我跟我先生在一起。不安全。当然，我并不是说一定会有生命的危险，但是女人的直觉，你懂的。哎，你一见面就拉着别人的太太躲在一边，太不礼貌了吧？哪有？我跟他一见如故。那个，我听说当年岛主非常的侠义，救了好多人的。我先生就是其中的一个。当年还有好多有钱人为了报答救命之恩，在这个岛上留下了很多金银珠宝呢。你这又是从哪儿听来的？你说的呀，你还说，上帝保佑，船还没走呢。哎，你们也上岛的吧？怎么不上船呀？这开船的呢？看，我说船没走吧？小姐，就你东西拿最多。你懂什么？岛上什么都没有。就你懂得多。大家好，我是木美，这是我的闺蜜田成。大家好，请多指教。你好，我是博明，这位是我妻子。我先生姓杜。哎，你们也是来寻宝的吧？哈？寻宝？对啊，微信里说，这岛主当年救过杜月笙的命。后来，杜月笙送给这岛主一大批金银珠宝，藏在这岛上的一个洞里。灵武岛的继承人要把这座岛捐出去做理由，他肯定不知道这事儿。喂，智商是负数吗？哎，人家儿子不知道，微信就知道。闭嘴啊！哎，你们知道这岛为什么叫灵武岛吗？雾很大，还有幽灵。不就叫灵武岛喽？又没问你。哦，我就要回答你。啊，让大家久等了。我是岛上的管家，我叫秦怡，欢迎大家。哎，小心，有这么多东西，分几次买不好吗？船家1个星期才来1次，岛上除了我们岛主家就没有别人了。这是些日用品。啊，如果想吃海鲜的话，岛上可以现打现做。哎，好嘞，谢谢啊。哎呀，你也不等等我，扶我一下。来，走稳点，船翻不了。呸！哪有说坐船翻的呀？不好意思啊，我先生他就这样，专扫别人兴致。大家坐好了，我们开船啦！哦，等等，报名有8位，还有2位没到呢。等等，师傅，还有人。
哎，晃得这么厉害啊！差点没赶上。欢迎您，我是岛上管家秦怡。鄙人姓龚，龚超，这是我表弟小小。请坐。我们走吧。好。龚超，谁呀？就是他，没错没错。谁呀？一统全国共享汽车刚从美国融资38亿美金，38亿哦，而且还长得这么帅。你觉得我有没有机会啊？不要侮辱我的智商好不好？聪明的，哎呦，就是他，没错。你看什么呢？来到林武岛。老人家，哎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您是杜立国啊，搞地质研究的。文化大革命的时候，我在这住过几年，你不记得了？哎呦，我人老了，记性也不好，真对不起。小心小心。哦，让老小来吧。哎呀，好吧。秦姨呀，是管家，是专门负责管我们的。你们有什么需要呢，就可以找他啊。那这是阿杰，专门负责打扫清洗的。哦，那是老蒋，是负责那个园艺啊、水电呐。我呢姓顾，大家都叫我顾奶奶。我负责呀，吃饭睡觉。哦，对了，刚才跑进去那个是我孙女，叫小春儿。哎呀，别看她整天板着个脸，其实啊，人呐心也挺好的，就是性格太内向了点儿。哎，顾奶奶，哎，这里怎么收费啊？哦，一般来说呢，就客人看着给。要是不给怎么办啊？好像还没有人这样。哎，那你要给双份儿，学点儿。不对，是4份儿呢。所以你是喝水长大的吗？你不用吃饭。哎，奶奶，你们这里的床结不结实啊？
别一惊二乍的，吓死谁！老贾，老贾，喂，怎么不开灯啊？黑灯瞎火的，把客人都吓着了。好。我，姑奶奶，这画框上的宝石是真的吗？我看那是玻璃。带他们去房间吧。哦，好的。哎，各位请跟我来吧。来，我们这里呢一共有6间客房，你们可以挑自己喜欢的。那我们可以换着住吗？可以呀，只要其他人不反对就可以了。别人会嫌弃你的。我说说还不行吗？来。哦，老先生，您来先挑吧。哦，好。哦，那就这一间吧。哦。我以前在这里住过。哦，您来过这儿？来过啊，我跟岛主是非常好的朋友。文革的时候，我在这里避难住了很多年。岛主在去世前还特意嘱咐我一定要回来看看。哦，岛主去世之前，您还见过他？是的，在旧金山。哥，我们睡哪间？你定。听说岛主把这个岛留给儿子了。是的，岛主有这个儿子的时候已经55岁了，老年得子啊。也不知道律师找到他儿子没有。他儿子不在身边吗？这个说来就话长了。岛主那个时候在岛外还养了一个女人，被他太太发现了，一怒之下带着儿子就走了，改名换姓，再也没有回来。他的儿子现在也应该30岁了吧？30岁？我今年28岁，要不是因为父母都健在，我倒可以冒充一下。主要是这传说中的宝藏太吸引人了。达令，看见有浴帽了吗？我要洗个澡。不就在你皮箱里吗？对不起，失陪了。谢谢你，青叶。没关系。哎，大家12点吃饭啊。你们搞什么名堂？好玩呗。我看还有几间房空着的呀。啊？这杜太太也没要求自己一个人住啊。她为什么要一个人住啊？哎，你手机有信号吗？没有。哎呦，这什么地方啊？没有信号，没有 WiFi。胖子，走啊！与全世界失联了，我喜欢。我喜欢你个头啊！哎呀！空气真好啊！这里好像确实比陆地那边凉快些。你喜欢这里吗？还行啊，但这里好像很多地方都有些年头了，房间也没有洗手间，我还是比较喜欢现代式。你不觉得这里的环境很好吗？那我再好好感受感受。他好像不太喜欢这儿。姑奶奶，您放心吧，他会喜欢这儿的。这里到处可以听到鸟叫、海浪声。哎，姑奶奶，岛主在的时候，您才是这里管家吧？我现在呀，人老眼花，腿脚不灵便，还好有秦姨帮忙。哪能啊？我看你挺精神的。冬明，可以出发了。
姑奶奶，哎，姑奶奶，我俩去后山溜达溜达。要下雨了，早点回来。好，好嘞，走了再见啊。嗯。哎，放心吧，我们到了。好的，我会注意的，放心。小小，你没给你妈报平安？手机没信号。哎，你手机怎么会有信号啊？我这是卫星电话。那方不方便借我打一下？我也想报平安。谢谢。哎，给我妈也打一个。我让我妈给你妈打。哦，随便随便。你每天打游戏烦不烦呀？你学学人家小弟弟行不行？哎呦，你很多事。我叫小小。哎，烦死了你！小小从6岁起就不玩游戏了。告诉他为什么？重复运动。What？ 每个游戏都是重复动作，浪费时间。哎，那你看那种无聊的小说就不浪费时间吗？它可以帮我找到一种完美的谋杀方法。What？ 还可以让我处变不惊。处什么变？比如遇到个尸体什么的。哎，你不要侮辱我智商好不好啊？我智商138，你多少啊？这件事已经侮辱别人的智商，好不好？哎，你不要动手动脚，好不好？谢谢。不客气。哎，贾大叔，你去捕鱼吗？啊，船坏了，修船的下个礼拜才能来。看来我们以后只能吃地窖里的鱼了。地窖？冷不冷啊？鱼不会死吗？胖子，走啊！就你苗条，我很欣赏你。哇，这里可以看到整个海滩。你确定你梦见的那个藏宝的洞，不是在山上吗？那可不一定，一会儿你得好好找找。我？胖子，你快一点，烦死了你！哎呀！哎呦，终于追上你们了！我警告你啊，胖子，如果因为你的原因，你也就跟我在一起显瘦，我告诉你。嘘嘘嘘。他这是在挖什么呀？挡住了，看不见。哇，这杜老头嘴胆真大，趁着老婆洗澡出来偷情。那叫抠女，不叫偷情，好不好？下去看看，走。刚上来。哎呀，快点！你这人真烦。年轻人就是精力旺盛。走走走走走。哎，你小心点儿。你们干嘛呢？那是秦姨埋下的酒。酒？炒菜用的，那是秦姨的秘方。哇，好臭啊！陆地那边的台风可没有这么大。好好的一个下午，就这么浪费了。哎，我刚才看见阿杰的摆烛台，晚饭很隆重啊。你以为他们只关注那1块钱、2块钱的那个注册费？不是，他们是在做量，是在融资骗钱。你还挺关注这些。
这些都是资本主义金融体系搞的名堂，什么股票、基金、保险，就是变着法儿把大多数人的钱集中在少数人的手里，还美其名曰成功，这是贪得无厌。共享经济的概念，恰恰是把集中在少数人手中的钱返还给大家。举个例子，如果你有驾照，但你买不起车，于是我们提供共享汽车给你开，上下班、周末出游、停车费、油费、年检、保养、维修，你都不需要管。那我打车不一样吗？哎，那当然不一样了，这可是驾驶的乐趣啊！一辆小小的电动车，也谈得上驾驶的乐趣？共享汽车现在仍然处于初级阶段，未来我们要往市场投放各个档次的汽车，克莱斯勒、奔驰、宝马、路虎、捷豹，甚至阿斯顿马丁和宾利。共享就是要把原本就属于大家的财富还给大家，就像空气、阳光和水一样。好。哎，阿姐，你帮我问了吗？问了，他说可以。谢谢。我错过什么了吗？哎，教授，你不要太晚，太晚他就睡了。知道了。你什么也没错过。那吃饭了。哎呦，都饿了。你吓到我了。哎呦，吃饭吃饭吃饭。哇，秦怡今天好漂亮，像小说的姐姐。怎么会呢？又说错话了。没说错啊，秦怡就是漂亮嘛。今晚呢，给大家洗尘，来，大家尝尝秦怡的手艺，来来。好。哎呀，我忘说了，我对海鲜过敏。哦，要不我再炒2个菜？不用，这不是还有豆腐青菜吗？你不正好在减肥吗？正好啊。哎，不用管他，谢谢。节食吃素最好，我和奶奶一直都是吃素的。啊，说好了啊，这顿饭还有你们离岛前那顿晚饭都是我做东，大家千万不要客气啊。好。哎，阿杰啊，把流行机打开，我们听听音乐。好。顾奶奶，您的留声机可是老古董了吧？哎呀，那是老贾的功劳，他维护得好。能请您跳支舞吗？你放心，你吃素，豆腐跟青菜他们会帮你留着的。去吧，我腿好啊，早就去跳了。我也好久没跳舞了，心怡啊，我请您跳舞吧。可菜都凉了。去吧。也就一个曲子的时间，请。你是一个丁美人。嗯。你那么寒气逼人，我很想用我的题文入画。你写诗呢？把我化成一滩水吗？说得好。你确定我们以前没有见过？这么些年来，
来岛上的客人很多，我怎么可能不记得呢？可能是我记错了。你的舞跳得很好啊。是您带的好。我们一起跳舞吧，去吧，走啊！小小，闪个脸吧。我们也去看看吧。好。停电了！哦，这是真正的烛光晚餐哎！可能是短路了，我去看看。外面下着雨呢，小心点啊！哎，哎呀，真对不起，扫大家兴了。哪有扫兴？一直惦记着螃蟹呢。你看，生怕被胖子吃光了。这豆腐里面是什么啊？哦，是些干贝，我已经切成细丝了。好好的放什么干贝？这还叫素吗？我以为你吃不出来，总是吃素不好的。怎么了？这什么味道啊？腥腥臭臭的。你是不是加什么菜？菜汁滴进去了？我还没加菜呢。来，哎，阿姐，快照个亮。不用管他，不用管他。快，去。这样吧，我去看看他。在这儿呢。阿杰，先去忙吧。怎么样？除了想吐之外，还有其他不舒服吗？你可以跟我说，我是医生。我就知道你是好人。你看，他比我大那么多，可他根本就不懂得照顾我。我太太，我是怕他会在我的杯子里下毒。下毒？杜教授吗？在美国，他给我买了巨额保险。一开始我还挺开心的，可是我越想，事情越不对头。我游泳的时候差点被淹死，还有几次过马路的时候，我差点被车给撞了。刚才那杯酒一定有问题，一定有问题。我真后悔跟他上岛，1个星期不能离开，他会把我杀死在岛上的。杜太太，你别胡思乱想了，没事的啊。我睡觉有半夜喝水的习惯，他会在我的水里下毒。那这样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就不喝水了啊。越到晚上越恐怖。你说这贾老头什么时候才能把这店修好？你也怕了？
这老秃头去约会了吗？我哪知道啊？阿杰不是说太晚了，秦姨就睡了吗？哎呦，那个真操心，人家有他老婆管着呢。哎，快睡！他老婆一定有千方百计以我为中心综合症。换了是我，得修。哎，我要去尿尿，陪我一起去。哎呀，床底下有尿壶，你自己尿吗？哎呀，不行，有声。哎，你磨牙、放屁、打嗝，哪样我没听过呀？哎，快跑，这有人！去看一眼。不去，去看一眼。不去。那个不好意思啊，你这有没有那个多的纸内裤啊，或者 T 恤什么的，可以借给我？我什么都没带。什么情况？谁那么吓人呢？谁在喊？怎么了？我去看看。奶奶！你先下去。怎么了？他死了吗？人已经是滚楼梯了吗？应该是。是杜教授吗？昨晚我等他等得很晚，怪不得他没来。您等他？阿杰说，他想跟我叙叙旧。报警吧，你的微信电话。我电话没电了。出什么事了？哎，你千万别过来啊！我先生吗？是啊。我不过来。你相信上帝吗？昨天晚上我祷告的时候，上帝跟我说，想杀我的人，他自己也逃不过厄运。青衣，我害怕。行，我来吧。你去看看奶奶有什么事，好吧？行，我来。那地窖行吗？鱼虾放个星期都不会坏，估计人也不会坏。杜太太说，现在没有人害她了，她也就安全了。我以前一直以为他是神经质，没想到他得的是精神病。那现在我们该怎么办呢？除非谁能游回去。哎呦，我怎么觉得这么瘆得慌啊？意外随时都会发生，没什么可瘆的。倒还真让你碰上个尸体哈。
小小说的没错，可能只是意外而已。我们大家该干嘛还是干嘛去。杜太太那边，还是你多陪陪她。好吧。青衣，奶奶说她想一个人待一会儿。那好吧，你帮我开早饭吧，好吧？好。那个，你们还吃得下饭吗？反正我是不饿了。通常我遇到不开心的事情，我就告诉我自己：你累了，困了，你要吃东西，要睡觉，要平静自己。杜太太，喝口水。杜教授什么时候离开房间的？你一点都不知道吗？我有吃安眠药的习惯，一睡着，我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我一直都以为他会在我睡着的时候杀了我，现在好了，我不用担心了。我一会儿也去海边走走。今天好像不会下雨。哎，贾大叔，吃早饭了吗？哦，吃过了。能修好吗？没有问题。这个电线被树枝刮断了。你们去哪儿啊？哦，没什么，我们就溜达溜达。要下雨了，到秦姨那儿拿把伞。哦，好。你说他这腿是好的呀？对啊，跪下来、站起来都没问题。他为什么坐轮椅啊？哎，你不要侮辱智商好不好？我的事情不用你管。秦姨。啊，哎呀，你看这孩子身体那么弱，还吃素，我怎么劝都不行。啊，秦姨，有没有伞啊？哦，有的，我去拿。谢谢。哎，你们说他多大岁数啊？30多吧，顶多不超过35。那还能嫁个有钱人？小娇啊，你别看了，当把金田一怎么样？你知道一般人看侦探小说都会犯的毛病是什么？什么呀？猜凶手。因为光顾着猜凶手，所以会忽略掉很多证据点，而证据是第一重要的。然后呢？然后是动机，两者缺一不可。哟，今天换物理学了。这个特别有趣。如果平行时空存在的话，你们看。这是一个3维空间，再加上时间是4维。但如果有光线穿过这个空间的话，从2维折到3维。从2维折到3维，然后呢？
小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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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了？姑奶奶，小小不见了。会不会在别的房间呢？不会吧，他们还没起床呢。那我让秦英和阿杰帮你找一找。行，谢谢啊。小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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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小。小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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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，你说，小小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能出什么事儿？小孩出去玩去，你别瞎想。你会在没有电的晚上出去玩吗？我想到一个地方。走。等。开什么开？没有电。哎呀，要不我们再叫几个人来吧？哎呀，担心。可是这杜老头啊。小小，你在就快出来呀！被杜老头放哪儿了？哎呦，好冷啊！走吧，他不在这儿。那是鱼！哎呦，你不走，我走了。他们还在找那个孩子吗？来电了。那是什么？没错，是小小的笔记。你们不用担心，离岛前我会回来。他们能去哪儿啊？这岛上不是没有其他人家吗？你觉得小小会不会是发现了宝藏啊？所以每天不用吃不用喝，天天搂着宝藏睡觉。你这是不是有毛病啊？你行不行啊？万一有人逼他写的呢，然后再把他咔嚓了。奶奶，电箱修好了。我去充电。哎呀，看来我可得真的好好谢谢小小了，要不是他，你们都以为我谋杀亲夫呢，不是吗？不对劲啊！充电器不见了，什么情况？唉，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我先生早就说过，这岛上的金银财宝数量可不是乱盖的，100多年了，从来没有人听说过画上这3位做过什么金融，做过什么实业。可他们不仅拥有整个岛，还养活了那么多人。我可不信诸位是来度假的，至少我先生肯定不是来度假的。顾奶奶，您是要瞒我们到什么时候啊？木美姑娘一来就说这个岛上有宝藏，我可以告诉大家，宝藏确实是有的，
这么多年来，我一直保守着这个秘密。对于岛主的继承人来说，这份宝藏比这个岛还要贵重。但是这跟杜教授的死和小小的失踪有什么关系呢？这个我也回答不了。也许我不该跟你们说这些。如果我先生的死跟这笔遗产有关，那个继承人无论如何都要做出赔偿的。赔什么？赔命吗？小春，要不先吃饭吧。怎么了？没事，还是那个梦。又出什么事了？秦爷让我问你还吃不吃早饭了？都10点半了。我直接吃午饭吧。好。哎，你等会儿。你们家小春脾气一直这么坏吗？不会啊，小春年他对我挺好的，就是这2个月他不太爱说话了。你看上他啦？好，他从不理你这些游客的，都每个是真心的，都看上这个岛了。这岛又不是他的。哎，这个小小会不会藏在这个画像后面啊？杜太太，你还吃不吃早饭啦？是不是没有人啊？有没有钥匙？对哦，我去拿。阿姐，教官说有块石头掉了。早就掉了，从我擦它开始就是掉的。干嘛呢？你才起来啊？对啊。是不是没睡好？前半夜失眠，后半夜做噩梦，梦见小春。我梦见小春把咱们都杀了。早断气了。能知道怎么死的吗？那得解剖才能知道。怎么了？杜太太嘴里有股腥臭味儿，可是水杯里面没有。阿姐，水是你送来的吗？是啊，杜太太每晚睡前都要喝1杯水的。哎，怎么经常看到这些东西啊？真是晦气死了！怎么了？死人了！奇怪了，这个味道是……我能闻闻吗？猫鱼草的味道。这就是猫鱼草，我尝过一次，1小片叶子，一会儿就上吐下泻。人体对毒物的正常排斥反应，上吐下泻就是最快的方法。但如果是一整颗的话，就来不及反应了。
我记得杜太太第一天晚上说她的酒杯里有一股腥臭味。尝过一次的人，不可能再尝第二次的。除非是在睡梦中，杜太太有吃安眠药的习惯，或者是有人逼她吃进去。哎，顾奶奶，奶奶她不舒服，要在房间吃。闻什么？怕下毒啊？哎，这是肉。我知道，从今天起，这里的每一盘菜我都跟你们一起吃，省得你们疑神疑鬼。小春，大家别介意啊。哎，没有，是甜橙不对，毫无理由怀疑你，道歉呐。对不起，青衣。哎呀，不用，我受不起。哎呀，没事，大家吃吧。奶奶，离开这个岛，我们连生存能力都没有了。不会的，你还小，可以找工作呀。我早就想出去找工作了，是你不让，现在这样叫我们怎么办啊？哎呀，那可是人家的东西。我们一直在岛上帮他看家，这么多年没有花他1分钱，现在说走就要我们走，遣散费总要有吧？单靠那些游客，我们是没有什么积蓄的。奶奶，虽然我不是您的亲生孙女，可我们相依为命啊。我们只拿一点儿，够我们应急就行了。不行，等这个岛一旦被接收，我们就没有机会了，奶奶。不，我不会这样做，也不允许你这样做。您真是老糊涂了。你干嘛那么着急走啊？你吓我一跳。我听到你跟你奶奶吵架，与你无关。你担心将来，想从所谓的宝藏里面拿出一部分，无非就是为了生活。解决这个问题很简单。哎，你们没出去啊？哎，下雨了。哎呦，再有2天就要回去了。怎么了？不寻宝啊？寻什么宝啊，大哥！回头再把自己给寻丢了。哎，七，我来帮你。你是客人，怎么好意思？没事儿，天天给我们做这么多菜，要换我早受不了了。哎，小珍姐，我觉得你以后不要吃素了，你多吃点肉，其实会好很多。今天怎么没有豆腐啊？都开始吃肉了，就多吃点吧。肉比豆腐营养高。我说过了，我的事情不用你管，以前不用，现在不用，将来也不用。厨房里有给奶奶做的豆腐，阿姐你去端去，我一会儿再做。好。下雨了，阿姐，你关窗了没有啊？大家吃吧。阿姐，你又把什么东西打碎了？没有啊，好像是奶奶。哦。大家先别动，面要进去看看。幸好我还没送饭来，要不又是我先看到的。头骨碎裂，从表面上看，这是致命伤。
奶奶戒指不见了。找我？对，想问问你，刚才大概1个小时之内你在干什么？从早上起我就修船呀。怎么了？饭都没吃吗？哈，早餐多打2个包子，下雨我就懒得过来。到底怎么了？我们姑且把花瓶打碎的时间定为行凶时间。行什么凶啊？姑奶奶被杀了。啊？哎，你别进屋。你们觉得是我干的？你说这宝藏能有这岛值钱吗？那这个岛值多少钱？跟你说，姑奶奶的死啊，肯定跟这个岛有关。哎呦，命都没了，要那么多钱干嘛？哎呦，谢天谢地，你终于长智商了！哇！哎，你搬动动静，我好像看到了什么。雾梅，小小的书。对啊。小小，小小！哎呦，你别把他魂儿招来！下这么大的雨，书还是干的。反正我们早晚都要走的，这岛捐出去了，房子也捐出去了，顾奶奶不在也好，省得伤心。秦姨，顾奶奶真的没跟你提过宝藏的事吗？没有。凶手可能就是为了让顾奶奶收知这个秘密才行的凶。那2个年轻人从上岛的那天开始就嚷着说要找宝藏，我不应该乱猜的。你说，警察真的能查出是谁杀的人？那会儿我们都在饭厅，真是老假。顾奶奶房间外的走廊有个门是可以出去的，没有鞋印，把鞋脱了不就什么印都没有了吗？想问你呢，咱们连最基本的信任都没有。是你告诉我的，想要得到宝藏很简单，所以你去问了奶奶，是不是？奶奶不告诉你，你就把她给杀了。你觉得我是这样的人吗？离开这个岛以后，我就要跟奶奶相依为命了。现在奶奶不在了，我该怎么办？你还有我，我凭什么相信你？
没什么事儿，我先回去了。哎，等等，老蒋，我想请大家帮忙回忆一下，我们刚来岛上的那晚，在这吃晚饭的时候，有没有发生什么不正常的事？这最奇怪的就是吃饭前跳舞了，这饭都没吃，怎么就跳舞了呢？工程，第一个出去的是你跟小春，紧接着是杜教授和秦姨，我跟杜太太，然后是木美跟田成，我跟小小。最后饭厅里剩下的是顾奶奶和阿杰。啊，然后停电回饭厅，小春发脾气，杜太太摔杯子。杜太太摔杯子的时候，说闻到了一股腥臭味，这个腥臭味就是猫鱼草的味道。杜教授在岛上住过，他知道猫鱼草长什么样，而且他也有时间去找。但是那晚，他和青怡去跳舞了，没有机会放。我想让大家帮忙回忆一下，谁最有机会往杜太太的杯子里下毒呢？哎，不对呀，我记得那天我和木美看到姑奶奶在上香磕头，这上来下去都很利索呀，那她为什么要坐轮椅呢？等等，乱了，咱们先聊一下动机，为什么要往杜太太的杯子里下毒？为了杀她吗？可除了她老公之外，还有谁要杀她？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只是瞎想。我有个想法，为了避免意外再次发生，我建议大家尽量多待在一起。睡觉也在一起吗？我认为这里足够大了。我觉得没必要，除非你知道谁是下一个被杀的。别闹，各回各家睡觉。安娜，没事没事，我有点眼花，我困了，走吧走吧走吧。龚先生，你会对小春好的。当然。无论以后他是你什么人，你都会对他好。我的意思就是说，你知道有钱的男人一般很难用情专一嘛。您很关心他。我来岛上的时候，他才3岁，我是看着他长大的。那他就像你女儿一样。哪里，最关心他的还是奶奶。我去睡了，晚安。哦。你今晚最好睡我们房间。我都找过了，没有。找什么呀？脚印啊。地是软的，如果凶手是从这边过来的话，地上一定会留下脚印的。都成侦探了啊！我记得当时窗户是关着的。都在，真好，昨儿活着今儿都在。哎，那个小小是不是今儿该回来了？你也相信小小能回来？我当然相信了，智商138哎。今天是各位在岛上最后一顿晚餐，通常都是由奶奶做东。虽然她现在不在了，但是这个习惯还是要延续。来，我提议
魏奶奶、杜教授、杜太太，还有小小。你去哪儿了？哥，对不起。哦，物归原主了啊！这本书啊，太深奥了。哎，你说下这么大雨，啊，书还是干的。小小，你是不是一个人躲在后山看书，然后看到我们来了，把书弄掉了，对不对？几日不见，智商见长啊！哎，老蒋，过来坐下。我也建议大家举起杯。这一杯，敬顾奶奶、杜教授和杜太太。现在，我们同样从第一次的晚餐开始回忆。昨天晚上不是回忆过了吗？可现在智商138的回来了。那天晚上我们一入座，杜太太就说她对海鲜过敏。杜教授让秦姨别管，顾奶奶让阿杰去开留声机，我请小春去跳舞。杜教授请秦姨，我怕杜太太不开心，所以叫伯门去请她。然后是木美、田成，我跟小小。所以最后剩下了顾奶奶和阿杰。想请大家一起回忆一下那天晚上停电以后发生的事。回到这里，谁是第一个坐下的呢？好像是我。当然是你了，抢吃的真的比你快。哪儿都有你呢？我们坐的是圆桌，连餐具都是一样的，怎么确定回来以后坐的还是自己原来的位置呢？这是真正的烛光晚餐哎！是木美，木美要跳舞，然后我螃蟹腿还在嘴里，然后另一半还在碗里啊。不对，你再想想，木梅姐拉你起来的时候，你嘴里还咬着螃蟹。走啊！是吗？因为田成哥回来坐了木美的位置，再加上光线很暗，所以大家实际上都向右挪了一位。但是有一个问题，我想到了顾奶奶，顾奶奶坐的是轮椅，回到来肯定要回到那个空位置，怎么都不会错。是我。我们也去看看吧。所以第一天晚上，这里其实发生了一起谋杀未遂。杜太太那晚坐的是龚超的位置，幸好她对气味足够敏感，不然换做你，那一口下去。所以我才是目标。准确的说，目标是我。啊？其实我才是真正的龚超。他叫黄伟，是我的副总。他不想让别人知道他是这个岛的继承人，而且我也不是一次两次扮演龚超了，只是没想到这次这么险。怪不得，昨天晚上你站在画像下面，除了胡子，简直跟画像上的人一模一样。我觉得没必要。嘛呢？没事没事。这就说是这个呀？对啊。其实我一直都想把岛捐出去，但是他们俩不同意。于是我就想以普通游客的身份，先来岛上看看，再做决定。Amazing， 这太考验智商了。不过你又怎么知道杜教授是被杀的呢？是小小发现的。楼梯栏杆上绑过绳子，那种很细很结实的绳子。我在栏杆上发现了刮痕。当时停电，杜教授拿着蜡烛下楼，根本看不清脚底下，他就是被绳子绊倒滚下楼梯的。准确的说，应该是鱼线。我担心凶手知道自己暴露了，要对小小下毒手，所以才把他送到了老贾那。你就不怀疑贾大叔吗？这个我真的从来没有想过。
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过这样的感觉，有些你一生下来就认识的人，你对他的信赖甚至超过对你自己。老贾就是，还有姑奶奶。老贾是我上岛第一个想起来的人。3岁以前我住在岛上，他就天天陪着我。后来我跟母亲离开这个岛，也是他送的我们。这件衣服就是你父亲的，好几10年了。那个时候，你也没比现在的我年长多少。我只是没想到，你会把自己的一生耗费在这个岛上。我完全没有觉得这是耗费。我在这个岛上有饭吃，有水喝，还有地方住。想想过去那些上岛避难的，不管是有钱的还是没钱的，都是为了求一个3餐1宿，人吃的安稳，睡得安稳。好一个安稳。再说杜太太，杜太太的死因就是猫鱼草，很简单，先进去换杯水就行了。人在睡眠状态，味觉敏感度很低，尤其她还吃了安眠药。快天亮的时候，再把杯子换回来就可以了。再说顾奶奶，顾奶奶出事那一天，我们所有人都在饭厅，除了老贾和小小，谁都没有作案的时间。这一点最考验智商。直到我发现顾奶奶的窗户不对劲。顾奶奶出事那天，窗户明明是关着的，外面在下雨，但窗户的内侧却是湿的。这说明窗户是在下雨之后才关上的。我们都以为花瓶打碎的时间是行凶时间，我看未必。跟我来。大家看这个花瓶，遥控的。所以接下来凶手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返回顾奶奶的房间，把窗户关上。如果不是这些雨水，我可能永远都想不到还有这样的方法。大家回忆一下，顾奶奶出事的那天，第一个冲进房间关窗的人，那凶手不就是？窗户在扫雨，我当然要关窗了。我杀顾奶奶，我跟顾奶奶生活快20年了，偏偏等到现在。你跟顾奶奶一起生活快20年，她倒在地上，你第一件事情先去关窗。你之所以对顾奶奶下毒手，是因为顾奶奶知道你杀了杜教授和杜太太，她要阻止你杀龚超。胡说八道。木美对人的样貌很敏感，我还记得第一天晚餐时她的一句话：哇，秦怡今天好漂亮，像小春的姐姐。就是这原本很无心的一句话，却道出了一个事实：秦怡就是小春的母亲。你瞎说什么啊？不仅如此，小春也是岛主的女儿，也就是我同父异母的妹妹。我原本以为我和母亲离开这座岛，正好成全了你们一家的团圆。可直到上个月律师找到我，我才知道，原来你们母女俩已经被岛主离弃了。岛主为什么会允许自己的管家领养孩子？是因为这个孩子就是他自己的。阿杰对黄伟说：“凡是看上你的人，你谁都不理。”因为你觉得他们看上的是这座岛，其实在你心里，这座岛早就是你自己。直到2个月前，岛主宣布，他所有的遗产将由他的儿子来继承。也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你的脾气变坏了。好像是哦。可杜教授为什么会死？杜教授一直都在说他和岛主的关系有多么的好。我们都以为那是吹牛，可那是真的。杜教授发现秦怡就是岛主在陆地那边养的女，
他想把这件事情告诉顾奶奶，但其实顾奶奶早就已经意识到了。你们还记得顾奶奶那天说过的那句话吗？宝藏确实是有的。这么多年来，我一直保守着这个秘密。对于岛主的继承人来说，这份宝藏比这个岛还要贵重。顾奶奶很聪明，她把秦姨的注意力转移到了宝藏上。秦姨让小春去跟顾奶奶商量能不能分给他们一点，但顾奶奶没同意。这个时候，秦姨就只好亲自出马了。好一个精彩的故事！我以为我是恨你们的，你和你的女儿，难道不是吗？恨有什么用呢？他又不能挽回逝去的一切。你只是想给女儿衣食无忧的生活，这么些年在这里当佣人，也只是想陪在她身边而已。我的人生不需要你来总结。那他为什么要杀杜太太呀？我们都只看到杜太太有点神经质，但大家别忘了，她和杜教授是夫妻。杜教授知道的，他也有可能知道。最后的晚餐都快凉了。来，为了欢迎我们年轻的岛主，干杯！怎么，怕有毒啊？这些天发生的事情，不是任何人都能经历的。希望各位在岛上都过得愉快，这也是顾奶奶的意思。各位请慢用。他这顾奶奶的意思，怎么着？这人还是顾奶奶杀的？要不是你，这一切都不会发生。又做梦了？奶奶的戒指就放在客厅的茶几上。里面有什么呀？只有这个信封。我最最亲爱的儿子，看到这封信一定让你失望的。我把那些珠宝首饰全变卖了，因为现在住在岛上的人很多，这么多人需要吃饭，而我自小就游手好闲，唯一的经济来源就是祖辈留下的这些财产。
青衣不见了，厨房和楼上都没有。你的？小春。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相信你已经长大成人，有了自己的事业。我希望你知道，老天安排一些人富有，并不是让他们挥霍、满足私欲，而是给了他们机会去帮助那些需要帮助的人。老先生的话充满共享精神。我已经报过警了，咱们得等警察过来。我想把这个岛转到小春名下，这样他可以继续靠游客维持生计。如果不是我贸然决定把岛捐出去，这一切可能都不会发生。这倒是还了秦姨的愿。还记得我们救下的那条小渔船吗？你把自己的衣服脱下来，盖在浑身湿透的小姐姐身上。你脸上的笑，爸爸一辈子都忘不了。爸爸多想看看你长大后的模样，不知道此生还有没有机会。爸爸稀里糊涂地活了一辈子，对你和你的母亲万分抱歉。希望你的领悟岛之行能够让你领悟我的苦心。只有冲散困惑心灵的迷雾，我们才能找到活着的真正意义。